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4年的12月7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路加福音第1章68节到79节，马拉基书第4章第1节到第6节，路加福音第9章第1节到第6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日子将临。12月1号，牧师以这个主题在待降节第一主日与大家分享。在我们的生活中，我们应该能够有深刻的体会，日子定了，无论多久，总是会到。以色列人期待上帝的救恩，弥赛亚也是这样子。一来，我们说上帝是信实的，他应许必定要实现。其次，弥赛亚的恩典本来就是在上帝的计划中，只是我们不知道那日子、那时辰什么时候会到，但是一定会到。先知马拉基书第4章第1节到第6节这样说道：上主万军的统帅说，那日子快到了，所有狂傲邪恶的人都要像麦秸一样被烧掉，那一天他们要被烧尽，都不留存了。可是对你们这些敬畏我的人，将有拯救的太阳照耀你们，医治你们。你们将从牛栏，像是从牛栏放出来的小牛一样的蹦跳，快乐。在我采取行动的那一天，你们要践踏邪恶的人，他们将像你脚下的灰尘。你们要记住我的仆人摩西的教训，就是我在何烈山颁布给他，要所有以色列人遵行的法律诫命。可是在上主大而可畏的日子来到以前，我要差派先知以利亚到你们那里去，他要使父母和儿女再度的和好，免得我来毁灭这地。日子快到了，主的救恩快来临了，他也要呼召仆人来服侍他，传扬福音。在末后将临的日子里，耶稣基督将呼召并差遣门徒出去传福音，也赐给他们有权柄、有能力。路加福音9章第1节到第6节，耶稣召集了12使徒，赐给他们赶鬼和医治疾病的权柄，然后派遣他们出去传扬上帝国的信息，并且医治病人。他对门徒说，你们在路上的时候，什么时候都不用带什么东西，都不要带，不带手杖，不带旅行袋，不带食物或钱，也不需要带2件内衣。无论到什么地方，哪一家愿意接待你们，你们就住在那里，直到离开那地方。遇到不接待你们的人，你们在离开那市镇的时候，把脚上的尘土也跺掉，表示对他们的警告。门徒就出门走遍各村镇传福音，到处治病。耶稣基督要求门徒呢，要以信心的行动来执行末后福音的工作，要求他们不可多带衣服，不需要带食物或是金钱，不带手杖，也不带旅行袋等等的。
那日子要到了，基督徒应当要更谨慎的在生活上跟随基督的命令，因为困境不见得是负面的影响，反倒是会激起信心，激励大家学习倚靠上帝的作为，来领受神迹的救恩。路加福音第1章68节到79节，让我们歌颂主以色列的上帝，他眷顾了他的子民，释放了他们。他从他的仆人大卫家中为我们兴起了一位全能的救主。古时候他借着圣先知们所说的话，他要拯救我们脱离敌人，摆脱一切恨恶我们的人的权势。他要向我们祖宗大施仁慈，并且记住他神圣的约。他应许我们的先祖亚伯拉罕立誓要拯救我们脱离仇敌，使我们的一生一世坦然无惧的在他的面前，以圣洁和正直来侍奉他。我的孩子啊，你要被称为至高上帝的先知，你要做主的先驱，为他预备道路，要告诉他的子民，由于他们的罪蒙赦免，他们将获得拯救。我们的上帝慈悲柔和，他使救恩的曙光照耀我们，又从高天光照一切生活在死亡阴影下的人，引导我们走上和平的道路。恳求慈爱的主帮助我们明白日子即将到来，我们必须要坚定而且谨慎地跟随，并且要甘心乐意地跟随主的呼召，服侍上帝，帮助众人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